来，天力的奇迹，真的天力保养品的奇迹。来，我们现在呢为我们做见证分享的这位姐姐，来，本人在这里，耶！姐姐，我看见你的皮肤蜕变，真的好开心哦。你之前真的很黑很蜡黄，而且打雷射，满脸变成白斑呢。对。哦，那整个脸很黑，然后又满脸白斑，整个脸就像一点一点的这样子。哇，那一段过程一定很辛苦哈。对。有没有很多人在问你啊？为什么脸这样子啊？还以为我生病了。对啊，大家是不是都问你脸怎么这样子？你那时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哎，因为我去打近乎雷射，对，它就造成长时间打，对不对？哎，没有，我打几次？打7次，我就打7次，然后我又一直晋升到比较那个医美比较高阶层的。对啊。啊，愈怕愈严重。啊，因为我也没办法，因为6年来我找遍所有医生啊，因为我孙仔家己嘛爱开医美啊，就说没有办法。真的，你然后去长庚也没办法了，就在因缘际会下问到我的上线。对啊，你现在做好去的，有法度安尼买到这么好的产品。破死刑啊，所以我家己嘛就沮丧的时候，那怎么办？因为我已经花很多钱。真的，哎，真的，你看哦，这个本来脸是很黑很花的。哦，很黑很花的，现在能够变脸那么干净。它的侧面，来这侧面来看一下，这一个皮肤真的是会很困扰，而且真的会影响自信。那时候听说你都还要故意把黑黑的地方涂白的。对，没有，还有一跟医美医师，他也找了台北一个秀美的小姐，搞我那背被秀哦。啊，笑了一个我女儿搞我讲袂使你笑，啊，你万一有一天你的朋友若背呀，对啊，哎，我那边乱，对，还好你没有再去伤害，哦，只有一点点，然后我就去买脸笔来画，白白的，真的，恭喜你，你太有福气了，对，恭喜你遇到天力的保养品，真的，好感恩啊，真的，恭喜你有福气，对，恭喜你愿意给自己机会来使用天力的保养品，恭喜恭喜，太棒了。